现在我们要教岩石跟矿物，我们要先教岩石。第一个呢是叫什么叫岩石？天然产出，已固结或仍然是疏松组成地壳的物质。天然产出就是天然的，自然才是很。地壳基本上是不管人造的东西，所以我们只管天然的东西。已固结什么意思？粉笔，一支粉笔叫已固结。仍然疏松什么意思？粉笔灰。松松的，所以地球科学上所称的岩石不一定要结成一块，重点是后面这一句，组成地壳的物质，天然产出组成地壳的物质就叫做岩石。所以你平常心目中那一块硬硬的家伙叫岩石，一块硬的家伙是岩石没有错，但是石油跟天然气也叫岩石，一个气态一个液态都是岩石。因为它们都是天然产出组成地壳的物质，所以它也称为岩石。所以它不一定要结成一块，已固结或仍然是疏松，重点是组成地壳的物质。但是后来我们的范围扩大，刚才讲过我们的岩石圈有没有？包括了地壳跟上部地涵的一小部分，所以这边呢也把它放在岩石的，所以上部地涵上面这个部分呢，也把它放到岩石圈的范围。列入岩石的研究范围，还有美国人呢去月球搬了个酒袍回来，啊，月球岩石，美国人搬来月球岩石，或者是掉天上掉下礼物的陨石，那这个也现在呢也放在岩石圈的研究范围，所以现在的岩石的范围比以前怎么样？扩大，但是重点还是一样，天然产出组成地壳的物质叫做岩石。啊，就天然产出组成地壳的物质叫岩石。就岩石的定义，什么叫岩石？天然产出已固结或仍然是疏松组成地壳的物质。岩石有分类，这个小学就念过，学测也考过。岩石根据形成原因分作火成岩、沉积岩跟变质岩。根据形成原因分的，跟什么矿物成分啊、产出地点啊、颜色深浅都没有关系。A 方法做就叫火成岩， B 方法做就叫做沉积岩， C 方法做就叫做变质岩。根据形成原因，小学就学过了，学测也考过啊，学测也考过。岩石根据形成原因分作三大类：火成岩、沉积岩跟变质岩。因此，岩石是彼此之间可以转换、可以循环啊，岩石还能循环，可以循环。上面有一个岩浆，只要是岩浆凝固的，只要是岩浆凝固的，就是所谓的火成岩。只要是岩浆凝固的，就是火成岩。不管哪来的岩浆，可以是变质岩变成的岩浆，也可以是沉积岩变成的岩浆，也可以是火成岩变成的岩浆啊。然后呢，只要是渣渣做的，就是沉积岩。哪来的渣渣？火成岩变成了渣渣，变质岩变成了渣渣，沉积岩变成渣渣都可以，只要是渣渣做的就是沉积岩，只要是经过变质作用就是变质岩。所以火成岩可以变质，沉积岩可以变质，变质岩还可以怎么样？继续变质，继续变质，所以这个意思。OK， 所以 A 方法做就是火成岩 ，B 方法做就是沉积岩，这个意思。啊，这个图跟刚才图是一样，只是画法不一样，讲法是一样的意思，就是告诉你说岩石可以彼此互相的循环啊。好，反正岩浆凝固就是火成岩，谁变岩浆啊？变质岩可以变岩浆啊，哎，沉积岩也可以变岩浆啊，变质岩浆啊，只要变质作用就是变质岩啊，火成岩可以变质，沉积岩也可以变质，一样就这个意思啊，大家都是一样的。OK， 就是岩石是可以彼此互相。循环的，对不对？变化转换，因为它的分类是根据它的形成原因 ，OK 吗 ？OK， 好。